火神马维卡一命有3方面提升。首先，叶魂值上限提升至120点，但并不会影响主 C 马维卡每轮消耗叶魂值的数量。每轮只有除死生之炉外的11秒会消耗叶魂值，每秒消耗5点，每次焚药置换攻击会消耗3点。80点叶魂值消耗已经是主 C 马维卡的极限了。但是对于作为后台副 C 或者挂火攻击人的马维卡而言，叶魂值上限的提升是非常重要的。原本0命的马维卡每轮只能维持12.5秒的后台火，进行6次弱火附着攻击。解锁1命后，马维卡的后台火可以全程无缝衔接，每轮的弱火攻击最多会提升到9次。1命还可以提升25%的战役获取效率，80点叶魂值会转化为100点战役。虽然可以保证马维卡第2轮释放大招，但是死生之炉提升的倍率以及固有天赋2的增伤效果都会大打折扣，和满战役的情况相比，差距是非常巨大的。所以火神一命并不能完全解放配对，只是从3大塔角色队伍的需求降低至了2大塔角色队伍，同时也降低了对希诺宁的依赖程度。例如，希特拉利可以在 10.5 秒内消耗84点叶魂值及105点战役，和马维卡搭配可以保证每轮都是满战役开大。同时，马维卡的一命还提供了 40% 的攻击加成，对于主 C 马维卡的提升幅度是非常小的，仅有 9.8%。主要原因是主 C 马维卡的攻击城区实在是太高了，讨龙和班尼特大招提供了高额的攻击加成，0+1京东杀4攻击负4条的马维卡，攻击力就已经达到了4688点。但是对于后台副 C 的马维卡而言，因为吃不到讨龙和班尼特大招这类前台攻击 buff，40% 的攻击加成提升的效果是比较不错的。综合来看，马维卡一命的主要价值更倾向于作为后台副 C或者作为挂火工具人的马维卡，在机制和伤害层面上都有非常不错的提升。而对于作为主 C 的马维卡，如果玩家同时拥有了希诺宁和希特拉利，那么一命马维卡只有 9.8% 的伤害提升，抽取的性价比是比较一般的。如果是没有希诺宁的玩家，一命马维卡只需要搭配一位纳塔角色，就可以保证每轮满战役开大，是值得抽取的。